听完了这首曲，真的有种心情得到释放，通体舒畅的放松感。对啊，本来是会让人家这种啊，真舒服的那种感觉哦。原来这就是真正随心所欲的感觉啦，害我现在莫名的想要高歌一曲呢。哎，万杰，别闹啦！哎，我看不懂这个英文单字，这是什么？克林达夫啊，是有什么特殊含义啊？这你就有所不知啦、这个字可是有深刻含义的哦。它最早呢，起源于基督教的圣经，有博爱、慈爱的意思。全曲分为三个乐章，分别表现出神秘的、庄严的及雄伟的那种感觉哦。你这样讲，我听起来好抽象哦，还是不太懂耶。还有啊，那个马林巴什么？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过这个乐器啊？哎呀，你怎么什么都不懂啊？算了，我真的不想理你了。心领神会不如实际体会，那就让我们现在马上来一睹郑创元学长所带来的精彩演出吧。
Thank you.